24岁生了没过多久，母亲患上家族性的精神分裂病，进了医院，不到半年就去世了。喂，同学，从哪来的？给你介绍一套房子，很便宜的，一个月才3999块。你不是房东吗？ 我怎么可能是房东呢？我只是代理人。啊！你申请我研究生，是不是想知道自己遗传精神分裂的概率有多高？这房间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不是听说，邢初林的妈妈带着一个儿子，后来上吊自杀了。 同学你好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想说，你喜欢他吗？别在这儿，你骗他了。他不算骗子，算了，换一个方式。没什么事，哪个？请你自重，不试试才知道。相信我。 公犯 Y 的真相，讲述的就是两个人一起联手，各取所需，一起犯罪的故事。我可以解决你的事情，但是我有一个条件，以后你更不能对人。绑架案是你故意的吗？<音>